好，最新的消息，本台驻日本东京记者李淼正在东京地方法院跟进整个庭审的发展，我们立刻请他告诉我们最新情况。李淼你好。哎，主播你好，盛阳，是这样，我现在正在东京地方法院，刚刚呢是在一个小时之前的开庭。我现在告诉大家，就是陈世峰他否认他的部分罪行。我们看到陈世峰的律师说呢，他们承认陈世峰对刘鑫有恐吓嫌疑，恐吓罪他们承认，但是陈世峰在开庭的时候供认说他否认他自己的部分罪行。我们看到陈世峰的律师主张的是恐吓罪成立，但是呢他认为他是杀人未遂罪，杀人未遂罪，请大家注意，陈世峰呢是认为他自己并不是杀人既遂罪，他认为他没有故意杀人的打算。我们看到刚刚呢律师的陈述说，陈世峰今天他表示呢说他在携带水果刀的问题上他否认，他说他没有带水果刀，水果刀呢是江哥当时携带了水果刀。而且陈世峰的律师在刚才法庭上说呢，是刘鑫进了房间之后呢，刘鑫把水果刀交给了江哥，然后江哥手中拿着水果刀，而陈世峰呢，被告陈世峰当时没有要杀害江哥的意思，但是呢因为江哥手中拿着水果刀，两人发生了肢体的冲突，所以呢当时在这个肢体的冲突过程当中刺到了江哥。那么为什么他说是杀人未遂罪，他说在第一刀的时候根据法医的鉴定结果，那么这次呢其实江哥大的死因是失血过多，他失血过多的位置呢是在左总颈动脉的位置，左总颈动脉的位置失血过多，而这是第一刀的时候就发生了这样的状况，就是江哥在被刺第一刀的时候呢就倒下了。但是陈世峰方面为什么主张是杀人未遂罪，他就主张说这第一刀呢并不是他故意去杀江哥，所以他说在当时呢他是没有杀意的，那么在没有杀机的情况下，江哥第一刀就促成了他的失血过多的死因。而接下来呢其他的那九刀，那么陈世峰呢承认他说当时他是有杀意的，但是尽管他后来又刺了九刀，但是这九刀和他的构成失血过多的这个问题并不构成因果关系，所以陈世峰的律师主张陈世峰应该是杀人未遂。但是我们看到刚刚呢在检方的陈述当中，检方就说陈世峰呢是杀人罪，还有一个就是恐吓罪，检方也给出了很多证据。刚刚在法庭上我们看到陈世峰表情非常稳定，他很镇静，而且呢是有的时候皱着眉头听这个检方的陈述，很显然是对检方的陈述有一些不满。那么陈世峰和律师呢两个人在一起看检方的冒头陈述的内容的时候，两个人也都非常仔细的在看，陈世峰的表情很正常，在现场我们没有看到江哥母亲，那么现场法庭的状况也都很正常。另外还有一个细节，就是陈世峰的律师提到了刘鑫，他说呢刘鑫从房间里面用作自己保护自己用的这个水果刀递给了江哥，而且刘鑫在里面把门关上了。陈世峰的律师还发了一个非常重要的消息，就是他说当时在刘鑫对警方打警方110报告案件的时候，就警方过来的时候，当时呢警方有录到了这样的一段录音，说把门关了你不要骂了这样的一句中文，说这个声音呢是被非常清楚的在录音当中留下，所以这段声音呢也会在法庭上作为证据提出来。所以陈世峰的律师就认为呢是刘鑫当时在房间里面没有给江哥开门，那么江哥呢当时在外面和陈世峰发生冲突的时候，江哥是拿着水果刀，然后呢江哥用自己的肘部的部位试图开门，试图呢按门铃，一直在不停地按门铃，但是刘鑫没有给他开门。那么这是陈世峰方面律师的描述。那么我们看到在我身后的这个东京地方法院现在已经开始这个案子有1小时05分钟左右了，那么今天的这个开头的这段内容就是最重要的内容，就是陈世峰方面是否认他的部分罪行，他的律师认为他是杀人未遂。主播好，江哥被害案从陈世峰蓄意杀人变成第一刀过失杀人，到现在变成杀人未遂，整个法庭的攻防战我们会持续为各位关注。谢谢李淼来自东京的连线报。